欢迎大家都来行动补习网上课。我是吴敏玲，今年升高一。妈是在网络上发现行动补习网，我觉得还不错，所以我就来这边上课。我觉得郭靖老师长得年轻，而且还蛮帅的。他讲话很清楚，没有台湾国语，而且不像其他老师，他的肢体也很工整，上他的课很轻松，然后又很愉快。上课方式不用赶公车，可以随时暂停，然后在家也可以就是按照自己的实力，然后就个人自由的调整，然后可以反复练习，增加记忆力。我很喜欢到行动补习网上课。